每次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我都会给孩子做这个口袋饼，不用提前和面，个个都空心儿。盆中倒入300克的面粉，加一勺白糖，灌入3颗高活性酵母粉，用这个酵母粉和面，一次性和就可以了。然后用180毫升的温水来和面，边倒边去搅拌，搅成面絮之后，下手揉成面团儿。最后看一下，像这样光滑细腻的面团儿就行了。先放在一边，准备一个小碗，加入2勺面粉，少许五香粉，1勺盐，淋入适量的熟油，搅拌均匀，调成粘稠一些的油酥备用。和好的面团放到面垫上，搓成长条，切成大小均等的面剂，拿一个面剂擀成边缘薄的面皮，在中间放入油酥，用自己习惯的手法把口收住，收口朝下晃，再擀成牛舌状，两面去擀，饼子的薄厚也一致。都做好之后，用保鲜膜盖住，醒花15分钟。电饼铛预热，刷一层油，直接放入醒好的饼胚，用中火烙制。饼子变色以后翻一面，擀的时候只要不漏气，每个饼都会鼓起大泡，像这样两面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从中间切开，看一下每个饼子都是空心的，还特别的松软，也可以放上喜欢吃的配菜，一口气都能吃上好几个，做法也简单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